小农，今天来除一片小地，来种点菜啊。这边是我种的葱，这里还有小白菜，还有大白菜也有。这个地好松啊，这几天都下雨啊，还有这里本来是西瓜田的，所以说比较松这些地。看一下这一片小地已经弄好了，明天我要去镇上买一点菜籽啊，看一下有什么菜籽都好的话就买一点。我这里有了，这里是葱，那里是白菜，这里是小白菜啊，有很多，所以说明天看一下有什么好的就买一点。这里原来是西瓜田的，肥料很充足的，播种下去不用淋肥了，直接淋水就可以了。但现在有点晚了，我要收工回家了。